欢迎来到列车求生游戏，途中会经过各个站点，需下车完成任务，方可回到车上。这趟旅程充满挑战、惊险刺激，活下去。每次游戏必然存在生路，通关方式有2种：一、找出生路；2、在规定时间内找到鬼并审判成功。最后，祝各位旅途愉快，早日抵达极乐世界。搞什么鬼呀？什么求生游戏？我还赶着加班呢。就是下一站还要多久啊？怎么显示屏上的字也不见了？我老公还在站点等我呢。简直无法无天，都跑列车上恶作剧来了。我要打电话，打不通，怎么会？打不通也正常，毕竟这四周黑不溜秋的，很可能是在很偏僻没信号的地方。我看过一些小说，你们说这会不会是真的？赶紧把手机里的影视字卸载了。你看小说看疯了吧？你已被拉入新手04游戏管理群。这求生游戏竟然是真的！这次的新人看起来没一个有用的，都这个时候了，居然还在怀疑事件的真实性。嘿嘿，只要死几个人就好了，留给他们的时间不多了。妖姬，这次好像轮到你了吧？是啊，一群废物，我都提不起兴致。若不是规则限制，我第2天夜里才能动手，恨不得直接送他们全员归西。哟，小优最近很暴躁。空中老大，先前的友情提示提到过2个通关条件，第2条，找鬼明显是更为冒险的方式，从一统的话就下一关的守关者应该是妖姬，妖姬所谓的第2天夜里才能动手，又刚好对应上了第2种通关方式，也就是说还有1天1夜的安全时间。前方到站，航段。列车即将到站，请各位乘客收拾好行李，准备下车。通关条件：在天堂站生存3天。要下车吗？我不知道啊，我不敢下去，下去就死了怎么办？是啊，这个列车莫名其妙的把我们带到莫名其妙的地方，肯定不安好心。走吧，跟上。兄弟，你胆子可真大，那些家伙也就光会耍嘴皮子，真要做点什么就怂了。并不是我胆子大，而是不下车必死。哦，你这么肯定？答案很快就会揭晓。我才不会在这种破地方下车呢，能不能赶紧开啊？我还要加班呢。你们没听到这位小兄弟说吗？待在上面会死，赶快下车。这人好冷漠，脸上毫无表情。虽然在意料之中，但还是有些可惜。人都死了，你竟然只是觉得可惜？不，我是指灯光熄灭，可惜没能目睹到诡异杀人时的情景。这人到底是怎么保持冷静说出这番话的？先前的播报曾提到过一种特别的通关方式，在规定时间内找出鬼。若是能透过刚才的事件一窥诡异的真容，对咱们后面的行动会有帮助。而且诡异的杀人方式也是非常重要的情报。那3个人反正都会死，还不如为大家做点贡献。你把人的生命当成了什么？生命只是一种物质的存在形式，重要的是它体现出的价值。原本我还以为这次的新人全是些废物，这位名叫白鸽的乘客简直令人眼前一亮。没错，这种人实在太适合求生游戏了，我看好他能走得很远。的确比其他人强多了。妖姬，你这次究竟设计了怎样的一个游戏？天堂站这个名字又有何深意？天堂站其实是一场精心设计的谋杀。哦嚯，说来听听。哈哈，这些我都是跟红中老大学的，摆不上台面。谋杀，也就是说得待到大后天上午9点59。小兄弟，要不要和我们一起？不管这所谓的求生游戏是真是假，咱们抱团的存活率总比一个人大，你说是吧？抱团的存活率并不一定更大。你小子他妈不要不识相，知道莽哥的莽是怎么来的吗？人家不愿意也就算了，咱们走。不识抬举，外部的敌人是众所周知的，可内部的敌人往往更加防不胜防。玩家阵营并不是坚定的盟友，即使真要结盟，我也会选择赵青山那样的人，至少不会在背后捅刀子。可笑，总有些人盲目的以为抱团生存率会更高，一群蠢货在一起只会拖后腿，与比你聪明的抱团就会被利用。面对各种情况都临危不乱，这家伙以前到底是干什么的？我刚查了，他是一名心理侧写师。心理侧写师还真是个少见的职业，不过看起来似乎更适合咱们的游戏。是啊，在这批新人当中，明显是最出众的了。10点了，哈哈哈，来了，好戏马上上演。赶紧迎接贵宾，动作都没有压力感。咦，怎么还有早到的？我们天堂站的服务宗旨是什么？顾客就是上帝，一定要让每位到来的乘客安然归西。这些安保人员训练有素，装备齐全，硬拼绝无胜算。站长的语气和表情转变极快，善于伪装。他会不会就是诡异？审判装置一定在站内某处。
欢迎欢迎，各位远道而来，先歇息一下，再谈想怎么个死法。这些人像是将死之人或走投无路之徒。天堂寨难道是专门接待这类人的地方？对了，先到的各位也都一起进来吧。你们整蛊也整得差不多了吧？赶紧放我走，我要回家，饿了啊！行了，别把人弄死了，这种死法实在是看太多了，没意思。先假意顺从，找机会抢家伙。这些人比你还漠视生命，你怎么肯定他们是人？你是说看到那边那个十字架造型的装饰了吗？那应该就是审判诡异的装置。若是能把站长固定到那里，说不定咱们就能提前结束这一切。他竟然一眼就识别出了审判装置，明明就只有一只右眼，眼神却比其他人还要犀利。妖姬，你这次恐怕有麻烦喽。不用急，我承认这个白鸽确实很聪明，但他绝对找不到鬼。本次游戏策划的是妖姬，他既然会这么说，表明自己的方向错了。站长并不是诡异，而是明面上的一个诱饵。卢哥，我已经知道谁是鬼了。是谁？我可以告诉你，但得答应我一个条件。我一个弱女子想在这种地方生存，就必须得找个靠山。我鲁莽就喜欢和明白人打交道。如果你所言属实，我自然欢喜接纳你的加入。站长大概率就是本次游戏的鬼。果然也是怀疑他嘛，但那些安保有点麻烦。卢哥，我有办法将他们引开。哦，说来听听。等会我。站长诡异引开安保，妖姬的陷阱果然奏效了。虽然知道他们注定失败，但我并不准备搭救。如果猜错会发生什么？鲁莽这伙人会帮我找到答案。这位女士，你是为何来到天堂寨啊？你可知道这里是往生之地？你腹中可还有胎儿？负心人抛弃了我母子二人，真是个王八蛋。的确是个混账东西。其实你应该把他一起带到这里来的。我可以给他准备一个极其痛苦的死法。他并不是因为害怕在颤抖，更不是在抽泣，而是极度愤怒的体现。人恐惧时的身体抖动幅度与愤怒时存在细微的差别。恐惧时的抖动时不时会哆嗦一下，而愤怒时的抖动幅度小且频率快。他的身体表现明显属于后者。他给我的感觉更像是另一辆列车上的乘客。愤怒也正常，要换作是我，肯定锤死那个负心汉。呸！敢做不敢当，真他妈不是男人。就怕那个男人根本不存在，我们所有人都沦为他的泄愤对象。我滴乖乖，这个名叫白鸽的玩家真不一般啊，连这都能分辨出的对方是恐惧还是愤怒，反正我是没看出来。心理侧写师真是个神秘的职业，我都迫不及待想快点遇到他了。妖姬，透露一下呗，那孕妇是不是你安排的替身？可惜，无论妖姬接下来说什么，我都能通过对方的文字来验证自己的猜测。可惜，你看起来很健康，为何要来到这里？你以为我想来这鬼地方？鬼地方，此地可是所有人都梦寐以求的圣地，没机缘的人想来都来不了。你这话说的倒也不错，但这种机缘不要也罢。我没记错的话，你是第一批顾客最先进来的。你的左眼，莫非是来这里的原因？左眼竟隐隐作痛起来，这可不是好预兆。回答不好，很可能会发生祸事。我来这里是为了活命。活命，这是我今年听过的最好笑的笑话。你可知道此地为何名为天堂站？因为这里是你们人生的终点站。很抱歉，你可能来错地方了，但每位来到这里的顾客都是我的上帝，我一定会为你选择一种永生难忘的死法。拭目以待。这家伙不仅冷漠，还好像根本就不怕死似的。我刚才的言论看似嚣张，实则并没有直接顶撞，而他这完全是针锋相对。不对了，这说我一点都不害怕，那肯定是假的。刚才如果但凡说了一句假话，对方恐怕就会以此为由发难，以我现有的筹码，必死无疑。站长询问我时的眼神与其他人截然不同，充满敌意，更像是有人在背后操控。妖姬，他是本次游戏的做局者，肯定不想我坏了他的好事。妖姬，你玩不起啊！居然亲自下场恐吓玩家。就是，还好白哥没说半句假话，否则定会栽在你手里。可恶！站长，我死后真可以去天堂吗？那是肯定的。我很怕痛，可不可以？了解，那么我们正式开始吧。真不是人，那个老人说怕痛，他却采用最为疼痛的处死方式。但不得不说，这家伙非常聪明。我叫赵青山，兄弟，你叫什么名字？白鸽，歌者的歌。对于之前的冒昧举动，我很抱歉。对了，你是做什么的？心理侧写师。难怪。那你看我像是干什么的？你呼吸沉稳，拳锋处有常年累积下来的茧，
刚才面对站长询问时，下意识躬身摆出格斗架势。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你应当是一位搏击手。厉害厉害！我曾经的确是一名搏击手，但现在已经退役了，成为了一名搏击教练。挺不错的，至少比一般人活命的概率高些。按照那个疯子的做法，迟早会轮到咱们。那些安保人员都带着家伙，我们根本无力反抗。有没有家伙完全是两个概念。如果赤手空拳，我根本不惧那些家伙。好家伙，这小子下手可真狠呐！不愧是我看中的种子选手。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小细节？他在将黄毛扔在地上之前，掰下了旁边的一块玻璃碎片，顺势割开了对方的颈部大动脉。看到了，真是个可怕的家伙。我开始有点理解妖姬刚才为什么会失控了。以后等他进入咱们的地盘，也是个麻烦。放心，我不会让任何人活着离开天堂站。怎么还没来啊？美女，来什么？西西，没有，我是想说，哥哥们要不要来玩点刺激的？白哥，有必要拿那么多吗？自动贩卖机在那里，随时都可以取东西，何必要带在身上？咱们需要在这里待足3天，必须得提前做好准备。我刚试过了，手机没有信号，根本无法在自动贩卖机购买物资。你觉得我刚才砸机器抢东西的行为，若是被那些安保人员发现，会怎么样？先前那名女玩家只是抗拒进入候车厅，就被电得口吐白沫吗？白哥这种破坏和抢夺行为，后果简直不敢想象。明明知道会有如此严重的后果，为何眼前这个人还能如此淡定，甚至我行我素？你没注意到那些安保人员都不见了吗？真的，无论是远处的候车厅门口，还是这片站台区域，原本巡视的安保人员竟然一个都不见了。通过读唇语，我当然明白鲁莽和蒋诗诗的调虎离山之计。赵青山虽然可以信任，但不代表我什么都要告诉他。这个游戏还存在诡异，小心谨慎些好。除了自动贩卖机里的食物和水，这一层什么有用的线索都没找到。去2层看看。那群禽兽把我拖到厕所里。马德，你怎么别人说什么你就信什么？你没看见他手里拿的东西吗？你耍我？以他这种方式，起码要到深夜才会轮到我们。与其在这里观看毫无意义的虐杀，还不如四处逛逛找找线索。喂，你站起来做什么？不用太紧张，他们肯定也有某种规则限制，不能无理由对玩家动手，否则就该改名叫死亡游戏了。就算是生存游戏，必然也有它的规则，不可能无理由无差别的屠杀玩家。即便真有那么一刻，也不会在游戏刚开始的这几个小时，否则根本就不用玩了。误了时间。好。喂，你去哪？由他去吧，那独眼小子的确有些张狂，是该敲打敲打。对方是个聪明人，可却不为我所用。先前之所以没有当着众人的面动手，主要是考虑到团队的形象。如果采取强制手段，以后哪里还有人敢来投靠他？喂，需要在这里待足3天，食物和水不可或缺，而武器更是生存的保障。你他妈找死！3人无武器，首要目标是鲁莽。你们想干什么？明明刚才是这黄毛找茬，想打架的话，我奉陪到底。先把人扶起来。这个仇我记下了，你们他妈给我等着！你糊涂啊！咱们的处境本来就很艰难，现在又和那些家伙结下梁子，他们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不用担心，那个黄毛的颈部大动脉已经被玻璃碎片割开，活不了多久了。颈部大动脉，我明明亲眼看着白哥只是把黄毛的脑袋砸向贩卖机，就算受伤也应该是头部外伤，怎么会扯到颈部大动脉？而剩下的那3个人对咱俩构不成什么威胁，只能说他运气不太好。难道在他把黄毛摔出去或者捡玻璃的时候就已经……你是个聪明人，为何要带着这么一个傻大个？要不要考虑与我合作？要什么我都可以给你哦。与满嘴谎言的人相比，我更喜欢讲真话的人。安保人员都是你故意引开的吧？想为鲁莽他们创造审判诡异的机会。可你们知道审判装置在哪吗？审判装置不是找出轨就可以了吗？你知道审判装置在哪？白哥，不要告诉他。我相信你应该也能看出来，我不可能将这个情报免费分享给你。咱们做笔交易如何？怎么交易？
被你引过去的安保人员竟然不止1人，你身上肯定还藏有几根缴获的电棍，分我们2根，我就将这个情报共享给你，各取所需，你看怎么样？这个白哥究竟是什么人？竟连我偷偷藏起来的电棍都发现了。这东西多了其实作用不大，但你们若是将站长带去审判，很大概率会成功。这笔交易没什么问题，可如果我将电棍交给你后，你却反悔不分享情报怎么办？你可以不相信我，但他你总该相信了吧？青山，你去拿电棍，然后告诉他审判装置的位置。白哥，你应该知道电棍对于这场游戏的重要性。去吧。原来是他啊！其实我早就怀疑过那个东西，因为与周围格格不入，但由于手里事情太多，并没有深入思考。既然你也猜到了站长就是鬼，不如咱们3个联手将他带去审判如何？我刚才已经说过了，我不喜欢满嘴谎言的人，而且你和鲁莽那伙人已经约定好了，我可不想惹祸上身。你胆子可真小。他一本正经的样子，要不是我刚才目睹了他抹了那黄毛的脖子，我差点就信了。哈哈，这家伙的确是个狠角色。哼，马上就到晚上了，你们等着瞧吧。白哥，你为什么要把功劳让给他们？如果我们联手，说不定……你觉得我有那么好心吗？网哥，我找到审判装置的位置了，是一个方石子，还弄到了几根电棍，不过却被白哥和赵青山夺走2个。黄毛已经被那2个家伙害死了，你差麻居然还把我们的东西给他们！黄毛被那个白哥杀死了。怎么会？黄毛死了，是白哥他们。走，咱们先去把那鬼东西审判了，再去找那2个家伙报仇。对，你只要按照我们说的做，就绝对不会有事。扑上去抱住他，剩下的交给我们。你觉得你现在还有选择的余地吗？前面被他叫进去的人，有一个活着出来的吗？时间不多了，那些被电晕的安保人员随时会醒。行，好，但你们必须承诺保护我的安全。当然，承诺。即便在平时，承诺这种东西也靠不住，何况是现在。下一位。是时候了，快进去。我只是名在校大学生，因为厌倦学习翻墙，从校园里跑了出来。鬼使神差登上了这么一辆死亡列车，现在肠子都悔青了。与这里相比，校园简直就是人间天堂，只可惜时间无法倒回。行动！我为你量身定制选择了一种死法，我将它命名为智齿。学习对你来说就如同那多余长出来的智齿，留着硌牙，拔了又痛。既然你选择了逃学，那么就由我来帮你拔掉它。不能再等了，那些安保人员快醒了！该死的鬼东西，畜生！看来还有人需要拔智齿。给我电！我们得带他去审判，不要把人弄死了。站长若被杀死，很有可能提前将诡异解放出来，这是无法承受的后果。虽然那些家伙很混蛋，但敢于和那鬼东西硬拼，不得不佩服他们的勇气。可惜搞错了方向，他们注定会失败。这到底是什么怪物？他们成功了，要揭晓答案了。虽然白哥隐晦表示过站长只是个诱饵，但现场所有玩家都觉得他就是诡异。但凡是个正常人，怎么可能做出那种丧心病狂的事？绑上去！那家伙没骗我，这东西果然是审判装置。为他人创造了那么多死法，现在终于轮到我，像耶稣一样被绑在十字架上进行审判。我喜欢，哈哈哈！真是个疯子！成功了！哈哈，好戏正式开始。游戏中尸体会在夜里产生异变，如此多的尸体，有多少名玩家能活过今晚？妖姬，你是不是太狠了？这好像才第1页吧？哼，这都是他们自作聪明造成的。
尸体会在夜里产生异变。那休息室里那么多的尸体，糟了，快走，先找个地方躲躲。好。这边。老白，这要躲到什么时候？能在这里安然度过一晚，已经是最好的结果了。但这黄毛恐怕不会轻易放弃。快跑！完了，一白哥的邪哥，砸开他，用拳头！左眼更痛了，不好，更大的来了。这怎么打？分开，别走直线。那2个家伙完了，被他盯上的，没人能活。物理攻击无效，速度力量碾压。生路，妖姬说的生路到底是什么？关灯，诅咒道具。聪明，知道分开跑。但这样做只能解一时之急，车站区域狭窄，我真想不出他们如何在这头怪物的追杀下熬到天亮。妖姬，你这是不是玩过了？他们可都还是新人，你就不怕被审判？生路多的是，只能说他们太蠢了。在站长展开屠杀前解决掉他，就不会有这么多事。关掉灯，这些东西就会变成瞎子，威胁大大降低。更别说还有能对抗诡异的诅咒道具。看吧，好戏还在后头呢。管理群说，关灯能让他们变成瞎子，但不能直接去找电闸，太明显了，必须先兜圈子。不行，快被追上了。可惜了，这么一个聪明人。我和你拼了！老白，怎么样？你还能动吗？老白，你逃出来了。但这不是个好地方，咱们得移动到相对隐蔽的地方才行。死了，他竟然反杀了，难怪一直在兜圈子，可怕的家伙。好家伙，我直呼好家伙！在刚才那种紧急情况下，他居然还能临危不乱完成后面一系列操作，这人真是第一次即兴游戏的新手玩家吗？可恶，我最引以为傲的作品竟被反杀了！肉都烤熟了，可以吃了。杀死小 boss 级别的怪物，这家伙肯定能获得很丰厚的奖励。组装缔造鬼神，这不就是肉山怪物的能力吗？如果手脚断了，能否接回或者拼凑诡异的器官？我的左眼，难道我的左眼也是被人拼凑出来的？小时候去医院检查，医生说我的左眼已经坏死了，建议切除。但他们口中坏死的幻眼，明明看得比右眼还清晰，只不过因为畏惧强光和外观上的问题，才一直用纱布遮挡着。在我极力抗拒下，最终才保下了这只眼睛。畏光，外形骇人，能预感危险靠近，种种迹象表明，还真有可能是诡异身上的器官。我从小便异常的左眼，其实是来自于一只鬼。老白，接下来怎么办？咱们真要在这种地方躲2天？找出诡异，提前结束游戏是首选。但没那么容易，管理群不希望游戏被提前破解。那个真正的鬼到底藏在哪里？种种迹象表明，这只眼睛不是人的眼睛，它来自一只鬼。是谁？在什么时候将它组装到了我身上？老白，怎么了？有什么异常吗？不是，我还以为你出什么事了。咱们躲在这里，真的安全吗？
求生游戏不存在绝对安全的地方，但这里暂时应该不会有危险。暂时。楼下的人死光之前，怪物自然会优先猎杀更容易得手的猎物。楼下光线更亮，玩家更多。只要楼下还有食物，他们暂时不会费力探索漆黑且刚死过精英怪的3楼。这些话没必要对赵青山说透，不能引起管理群的怀疑。青山，你的身体有没有大碍，比如伤筋动骨之类的？没事，我还能跑。抗击打能力果然强，是个理想的实验对象。不过现在不是时候，风险太大。放心，这一时半会不会有事，赶紧补充能量，我们还得待2天。找出诡异，不是可以提前结束游戏吗？为什么我们不试试？谈何容易！我现在甚至觉得这条通关规则本身可能就是个陷阱。试想，如果你是游戏设计者，会希望自己精心设计的游戏被人提前破解吗？不想。他们想看的是玩家在绝望中挣扎，自相残杀，陷入疯狂，场面越惨烈，他们就越兴奋。老白，怎么听起来你好像就是游戏设计者一样？不得不说，这家伙是真懂我啊！难道他也是管理员？我就说怎么感觉有点奇怪，这家伙他妈是卧底。刚才如果你不帮忙，我恐怕已经死在肉山怪物手里了。如果我是游戏设计师，会采取以身入局这种几乎送死的方式吗？老白，我就开个玩笑，你怎么还当真了？此话不假，这大块头但凡晚那么几秒，白哥恐怕都已经被大卸8块了。哪有游戏设计者假扮玩家的？你见过老虎扮成老鼠的吗？怎么没有？你们难道忘了红中老大？红中老大确实有这方面的癖好。这个白哥难道是红中老大的分身？谁找我？恭迎红中老大。没什么，红中老大您去忙吧。筒子，你最近有点皮啊。我新研制了一款神奇的药水，要不要投入你那冰冻试试？谢谢，不用了。小人的游戏难度，若是投入您的药水，肯定会因违规被审判的。那请你下次不要再提我了，好吗？遵命。红中高管有扮演玩家的癖好，以桶的游戏场地是冰冻、条、万、桶，这之间有什么区别？必须更加小心。我们一直守着不是办法，一人守上半夜，一人守下半夜，另一个抓紧休息。行，你先还是我先？你刚受伤，带着疼痛难入睡，我先睡，你觉得困了就叫醒我。好。老白说的对，得保存体力。这鬼地方才第1页啊！阴魂不散，既然我能杀你1次，就可以杀你第2次。老白，醒醒！刚才那惊悚的一幕，原来是一场噩梦。该换班了是吗？我有点开始犯困了。我睡着的这段时间有什么异常吗？楼下时不时有走动的声音，分不清是人还是怪物。途中我还听到了一个女人的惨叫声，很可能是蒋诗诗。行，剩下的交给我，你睡吧。楼下还有动静，说明幸存者仍在被猎杀，3楼暂时安全。白哥，赵青山，你们在吗？赵青山听到过他的惨叫，现在出现是人是鬼？管理群说过，关灯后他们如同瞎子，他却能找过来。老白，怎么回事？嘘，是蒋诗诗的声音，小心陷阱。我知道你们肯定还在这里，天已经亮了，出来吧，大家想听听你的意见。这样吧，我在下面的月台等你们。6点55，果然天亮了。快看，他们下来了，居然没受什么伤。他能带我们活着离开吗？你们可算下来了。你的手是怎么回事？昨晚我被一只怪物追上，好不容易才捡回1条命。狠人啊！连同我和赵青山、蒋诗诗在内，还剩6人，其中1人伤势极重，躺在地上奄奄一息。而那名孕妇虽然全身染血，但状态似乎比蒋诗诗还要稍好一些。孕妇胎儿恐怕，但她居然活下来了，疑点更重了。还有一种可能，这个孕妇就是藏在人群里的鬼。尸体都不见了。天亮后，他们就都消失了，不过也有例外。咦，这么早就有人到了，欢迎各位贵宾。一切重置了吗？难道又来一群乘客给他杀吗？
我曾经听小弟提过黄毛的死，对方声称是白哥失手害死的。可黄毛的死与眼前的站长一模一样，同样的位置，同样的一剑封喉，失手绝对是有预谋的，太可怕了。谁有火吗？老白，要火做什么？焚尸。喂，为什么要焚尸？哈哈，我快被这些大聪明笑死了。妖姬，说真的，你让这种傻子活到第2天，真是耻辱啊！还不是白哥那个混蛋破坏了电路，救了这些傻子一命。到了晚上，尸体就会变成怪物，不趁现在烧掉，难道你们想晚上再面对他们一次吗？白哥虽然危险，但跟着他才能活。他对自己人似乎并不差，赵青山就是例子。我必须抓住机会。走吧，这里交给他们选择。我们还有更重要的事。白哥，能不能带上我一起？我完全听你指挥，真的，你让我做什么都行。你这是干什么？说就好好说，脱衣服，你把我们当成什么人了？不用妄想了，我不会允许身边存在一颗定时炸弹。不过相遇便是缘分，要是你跪下求我，那我就帮你治好你腿上的骨折。你只有5分钟。老白，你跟他说了什么？他怎么这样了？一个实验，组装，我也不知道能不能成功，过程会不会有疼痛感。总之你忍着点。我好像能感觉到他了。恭喜。老白，怎么样？他……这……青山该走了。来了。白哥，我不惜一切也要得到你。肚子好痛。你该不会是想将我们的食物分泄给他们吧？即使通关了本次游戏，回到那辆列车上也没有补给，我们的储备看似多，实则远远不够。不是，还是老白你看得长远。若不是你未雨绸缪，我现在恐怕也和他们一样了。记得列车播报吗？每次游戏必然存在生路，今晚会更危险，但必有应对之法。咱们继续躲到3楼不行吗？没那么简单，今晚真正的诡异该现身了。对付尸变怪物那套，对他未必有用。那该怎么办？总不能等死吧？生路必然存在，诡异也必有弱点，比如某些特殊地点，或者像方十字这里蕴含特定意义的东西。方十字那个审判装置，审判装置只是验证身份，对抗不了诡异。能影响诡异的道具，肯定藏在车站某个不起眼的角落。这家伙简直就是个天才，还没到夜里就已经分析的大差不差了。分析的虽然没错，但想要找到诅咒物品可不是件简单的事啊！这么关键的东西，妖姬肯定藏在了一个很难找到的地方。哼，那当然，我藏的位置没人能找到。说来听听呗，看看到底有没有你说的那么精妙。没错，藏东西一直是我的弱项，公布出来我也好学一学啊。最危险的地方也是最安全的地方，其实那东西就藏在他们的眼皮子底下，而且每个人都看了不下10遍，但他们绝对想象不到。眼皮子底下看了不下10遍，难道是壁中？青山，你觉得诅咒物品应该长什么样？既然是诅咒物品，肯定是个看起来很不祥的东西吧？你不觉得那个壁中就很符合你的说法吗？老白，这不太可能吧？这鬼地方昼夜不分，壁中是咱们唯一的计时工具，是生命线啊，怎么会是诅咒物品？游戏设计者善于利用逆反心理，看起来越不像、越重要的东西，反而越有可能是关键。没有提示，猜错了。不，妖姬的话一定有深意。真有东西！获得诅咒雕像、诅咒物品、诅咒雕像。介绍：持有者会被诡异忽略。注意，当生存者只剩最后1人时无效。提示：诅咒物品虽有抵抗诡异的能力，但同时也存在副作用，使用次数越多，会越趋向于死人，最后甚至失去理智，变为诡异。
持有者会被诡异忽略，强大的保命道具，但副作用趋向死人，变为诡异。老白，这玩意儿感觉很不舒服，它真能对付诡异？或许能，但使用它的代价恐怕不小。必须在副作用彻底爆发前结束这场游戏，或者找到规避副作用的方法。屏蔽诡异探索真是好东西，但这不能长期持有。老白，你没事吧？刚才你脸色好白。没事，东西找到了。没想到真是这东西，太隐蔽了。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必须在天黑前找出鬼，否则诅咒物品也保不住我们。老白，你已经有怀疑对象了？不错。是谁？玩家还是 NPC？ 这女人也是够惨的，被渣男抛弃，还大着肚子，被拉到这种鬼地方。是啊，可行动如此不便，她昨晚究竟是怎么活下来的？老白，你该不会认为她就是……没什么不可能，老夫有罪亦被忽视。昨天站长问话时，我就怀疑他了。今天他的嫌疑更大。可他肚子里还有个孩子啊！只能说那孩子运气不太好。这个游戏不存在怜悯，并且无用的同情心。我们需要更多证据，不能重蹈鲁莽的覆辙。妖姬藏得如此精妙，竟还是被白哥找到了。壁钟后面，眼皮子底下，绝了！此人不能留，今晚我一定要带走他。你可别说大话，诅咒物品的功效你也不知道，小心翻船哦。有什么好担心的？就算他死了，也会有新的妖姬顶上来，咱们不会寂寞的。妖姬不知道雕像的具体目的，旧妖姬死，新妖姬替，管理员无法通过审判减员，看来逃离游戏比想象中更难。年轻人，你是这里的工作人员吗？你们站长呢？站长身体不适，叮嘱我来迎接各位，请大家先到候车厅稍作休息。他搞什么鬼？搭理这些将死之人干嘛？说不定他也想学站长，体验掌控生死的快感，真是个变态。别管他了，看那辆列车，他既然能来，肯定也能走。我们趁机上去，离开这鬼地方。你真确定他能带我们回去？我总觉得不靠谱。难道你想再待一晚，或者回那辆死亡列车？这是唯一的机会，每天只来一趟，快！不好，快下车！果然，这条路是死路。昨晚的惨案还不够警示吗？他们真是吓疯了。来个召集那些 NPC， 绝不是心血来潮，还想干什么？等等，那个大肚婆好像很久没看到了，她会不会就是白哥怀疑的那个鬼？砰，又没了！爆炸发出的声音真是动听啊！侥幸或许能活个1-2天，但肯定会死在半路上。都第2天了，这俩大聪明还想着乘坐列车逃生呢。痴心妄想！我设计的游戏岂能有如此大的漏洞？妖姬儿，都这个时候了，你就别卖关子了。到底谁是你的分身？白哥怀疑的对象，对不对？对也不对。各位，站长的身体已经有所好转，大家今晚先在本站凑合一晚，他明天一早就能来接待各位了。马德，还卖起关子来了，赶紧让他滚出来见我们。死刑犯正好缺只鸡。小子，就凭你也想对付我？我杀人的时候你……算了吧，大家都看到了，我其实并不是个不讲道理的人。那么还有人对我刚才提出的方案有异议吗？非常好，从现在开始可以自由活动了，明天见。你为何要笼络这些人？他们的作用是什么？总要有人来充当站长的角色，总不能一直把他们晾着吧？你右手感觉怎么样？有没有不舒服？这批新乘客里有合适的对象，要不要为你换一条女性的手臂？不用了，男性的手臂力量更强，更适合生存。这边处理好了，时候不早了，该行动了。你们要去干什么？带上我吧，我一定可以帮上忙的。这样吧，你帮我盯着候车厅里的乘客，别让他们死了，毕竟少一个对我们来说都是损失。老白，你为什么要安抚那些乘客，还不让蒋诗诗让他们死？因为他们是我们今晚的保命符。保命符？今夜会比昨夜危险得多，这些活着的乘客能吸引诡异和怪物的注意，为我们争取喘息的时间。可他们死后尸变，不是更麻烦？经过昨夜，你觉得那些尸变怪物对我们的威胁还大吗？关灯后，他们就是瞎子，他们全部加起来，恐怕还不如真正的诡异一次袭击危险。诡异会在今晚现身，生存时间已经过半，你觉得呢？奇怪，那大肚婆
能躲到哪里去？还有一个地方我们没仔细找。哪里？女厕所。我们之前只是门口看了一眼。这顾不上那么多了，找到他，确认他是不是鬼，是天黑前最重要的事。谁在里面？出来！这种姿势，普通人，尤其是孕妇，绝不可能长时间保持。人恐怕已经死了。死了？真要强行破门吗？万一里面是……强行破门？放心，我还能害你不成？情况不对，抓紧时间。左眼没有预警，说明此刻没有直接危险。他真死了。老白，你要干嘛？有什么发现吗？这个女人死了，但她肚子里的胎儿不见了，不清楚是中途发生了变故，还是我们一开始就搞错了对象。但现在可以确定，那个胎儿就是诡异。卧槽！腹中胎儿，妖姬，你这一手真他妈玩的妙啊！哼，我早说过我的游戏天衣无缝，现在就算白哥知道胎儿才是诡异，他也不可能找到。为什么？虽然目标变小了，寻找难度大增，但你这话是不是太武断了？呵，你们往下看就知道了。老白，你是不是搞错了？刚出生的胎儿怎么可能是诡异？离开母体，连存活都成问题，更别说走路。我知道它躲在哪里了。胎儿离开母体难以存活，所以必须寻找新的母体。考虑到它的特殊性，恐怕连男性也可能被寄生。那批新来的乘客被寄生的可能性最大。青山，抓紧时间。怎么样？你们找到他了吗？其他人都去哪儿了？有没有看到大着肚子的？有几个去上厕所了，还有几人去参观车站了。你离开时说不限制自由，我没阻止。至于大肚子的，有个肥婆肚子挺大，而且看起来鬼鬼祟祟的，眼睛总是到处偷瞄。他去哪了？刚去厕所。你看，他出来了。站住！救命啊！杀人了！瞎叫什么？我们不过是有问题想问你，你没事看到我们跑什么？别骗人了！你们这群披着人皮的魔鬼！不对，反应太激烈，太刻意了，像是在吸引注意力。哪里出了纰漏？就是现在！快带他去审判，我一个人撑不住。找到你了，老白。来了，妖姬老大完全体降临，哈哈，时间卡的正好，白哥这下玩脱了。嘿嘿，白哥，你的死期到了，好好享受我为你准备的第2页。副作用，它是他完全进防护的压迫感。看来硬仗现在才开始。白哥，救命啊！他被入侵了，鬼胎钻进他身体里了。我们走。既然你们见死不救，那就一起死。他完了吗？诡异入侵进程一旦开始，几乎不可逆。他被感染只是时间问题。我们现在要做的是让他别在死前追上我们。别跑。白哥，赵青山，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们。入侵在加剧，他的意识正在被吞噬。青山，进去，快！好痛，你们都得死！都得死！他彻底没救了吗？鬼胎在他体内完全成熟，或者杀死他之后，可能会变得更麻烦。我们不能待在一个地方太久。哇哦，内讧了，见死不救。逼得美女反水，白哥，你可真行！蒋诗诗这算是临死前的疯狂了，被妖姬附身的人，最后都会成为她的一部分养料。嘻嘻，这个女人的怨恨很美味，不过还是正餐更重要。白哥，你躲不了多久。老白，我们就这样一直躲下去？硬拼是下策，
八风特雕像有使用限制和副作用，不能轻易动用。我们现在要做的是消耗时间，活下去，直到天亮。妖姬的主要目标是我，他在享受猎杀的过程，也在利用其他怪物和讲师师来压缩我们的生存空间。必须找到反击的机会，或者找到他本体的其他弱点。老白，好像安静一点了。确实，讲师师的叫喊声和鬼胎的尖笑似乎暂时消失了，但这种寂静反而更加令人不安。暴风雨前的宁静，小心点，他可能在酝酿什么。那女人疯了。天欲令其灭亡，必先让其疯狂。真可怕！鬼胎的杀人手段。左眼刺痛感加剧了，风险在升高，但他成长到了什么程度？果然在成长，不能再待了。走。必须拖延时间，乘客死光，下一个就是我们。情况不妙，咱们得给白哥出主意才行。确实，如果这样下去，他根本不可能熬到天亮的。妖姬其实有个洁癖，如果利用好了，说不定能熬过今晚。怎么了，老白？洁癖？我怎么从来没听说过？我曾细心观察过，他喜欢鲜活的生命体，对于死尸非常排斥，甚至可以说是厌恶，就像人类看见发臭的垃圾一样。你这么说的话，好像确实是这样的。如果白哥他们能用死尸的气味掩盖住自身的气味，说不定能够化险为夷。厌恶死尸气味，用气味掩盖。哥，我想上厕所，实在憋不住了。你知不知道现在是什么时候？擅自离队，随时可能被那鬼东西盯上。不想活了吗？我真的要不行了。老白，我也突然有点尿急，就耽误1分钟，我陪他去，很快回来。动作快点，我们就在这里等，最多1分钟。死尸的气味需要一具新鲜的，为了活下去，对不起了。天亮了，青山，我们一会儿10点前叫醒我。好。难怪我找了一晚上都没发现目标，原来是一头你这狗东西走漏了风声。这话可就不对了，咱们内部讨论能走漏什么风声？白哥是运用躲避野兽的方法歪打正着，你怎么不想想自己为什么会和野兽画上等号？就是腐烂的气味多好闻啊！妖姬，你真是暴殄天物！你个食尸鬼，闭嘴吧！你以为谁都和你一样，对那些散发着恶臭肮脏的东西感兴趣吗？食尸鬼，1万是食尸鬼。妖姬的弱点已经暴露，他今晚必然会有所应对。最后一夜将是真正的考验。所有人原地蹲下，双手抱头。这些幸存者为了活下去，已经默认了这里的规则，他们将成为维持秩序的工具。你也去眯会儿吧，距离天黑还有一段时间，今晚是最后一夜，也将会是最危险的夜晚。行，有事随时叫醒我。妖姬知道了气味掩盖的方法，今晚这招很可能失效。八风特雕像副作用太大，不能依赖，凭毫无胜算。最后一夜的生路到底在哪里？管理群的漏洞，规则的极限，还是……这些资源或许可以换一种用法，不是仅仅作为吸引火力的靶子，必须赌一把了。老白。喂，不会的，还没到晚上，肯定是犯病了。不是。
明明还没到晚上啊！这是我的梦境吗？老白又去哪了？如果这踏马是场梦，快给我醒来吧！去3楼的杂物间找白鸽。嘘，老白，下面那些乘客全都，时间明明还没到啊！时间没变，是比钟被改了，现在时间已经是晚上6点多了。现在已经是晚上了，他连时间都能改。不是改变时间，只是影响了壁钟的显示，为了打我们一个措手不及。你用了那么多次雕像，副作用开始显现了，但不用，刚才就已经死了。最后一页，妖姬是完全体，比之前更危险。我们所有的常规手段几乎都失效了。妖姬如今已经是完全体了，白鸽如果被逮住，必死无疑。如果不是那雕像，他恐怕已经死了好几次了。但诅咒物品也不能一直用了，还有1晚上时间，我真的想不出他有什么办法熬过今晚。是啊，我感觉他大概率会因为过度使用诅咒物品而失去理智，那可就不好玩了。他们也在等着看我们如何挣扎。最后一晚没有取巧的可能了，只能搏命。殊死一搏。我明白了，但我的左眼现在简直痛得要死啊！可不知为何，他竟隐隐还有些兴奋，如同那个被我关在角落里的家伙一样，蠢蠢欲动。嘿，垂死挣扎，你的身体是我的了。休想！这是什么？你的眼睛？你的纹路看起来……卧槽！发生了什么？妖姬的能量波动在紊乱。白鸽的眼睛，那是什么东西？我从未见过这样的部件。那不是那东西是活的，而且你我的眼睛在被污染？不可能！它到底是什么东西？这家伙又想搞什么？虽然有些奇怪，但好不容易才逮住这只狡猾的猎物，我要用最高的礼仪，替对方的身体破茧成蝶。消失了。老白，你是陷阱吗？刚才那是怎么回事？他的左眼，妖姬的能量线彻底消失了。这家伙身上到底藏了什么？妖姬已退出群聊，妖姬加入群聊。前辈们好，先让妖姬前来报道。老白，你怎么样？那鬼东西哪去了？是不是诡计？你的眼睛拿开，拿来！碍事的家伙，快给我滚开！暂时没事了。咱们之前做的就是这鬼东西。他是来救我们的，不会停留太久。快上车！可时间没到，违反规则。妖姬死了，他的游戏领域正在崩塌，列车才是唯一的生路和时间坐标。快！总算逃出来了，这下该送我们回家了吧？刚上车时坐满了人，现在就剩咱俩了。这只是开始，后面还有无数挑战，回去还回得去吗？你这说的什么话？我们肯定能回去的。没错，我们一定能回去的。我就知道，连那鬼胎都干掉了，还有什么好怕的？轻点，我现在可是伤员。老白，你说这车它到底要开到哪里去？还有，咱们在天堂站算是通关了吧？奖励呢？目的地未知，奖励或许已经发放了。发放了？啥时候？我怎么没看见？我的眼睛，还有那个组装技能，或许就是奖励的一部分。至于你，你的身体素质似乎有所提升，抗击打能力和恢复力都比之前更强了。不明显，但存在。
你这么一说，好像是啊。挨了那肉山一下，我以为起码断几根肋骨，现在居然只是有点闷痛，这算啥？属性点加成。可以这么理解，生存游戏的奖励通常直接作用于生存能力本身。恭喜玩家白鸽、赵青山完成新手副本《天堂战》，通关评价 S， 力挽狂澜，识破诡局，终结诡异，积分结算，白鸽加1500，赵青山加800，技能提升，组装熟练度小幅提升，检测到玩家白鸽携带特殊诅咒物品，绑定器官左眼状态不稳定，检测到玩家白鸽携带诅咒物品撒旦雕像，使用次数3，污染度15%，下一站并动站。预计到达时间72小时，请做好准备。并动战，这名字听着就晦气。还有72小时，意思是咱能歇3天。一统的游戏场地，看来管理群是盯上我们了。算了，管他呢，先好好睡一觉再说。这鬼地方总算能消停一会儿了。不要放松警惕，这列车上未必绝对安全。啊？不会吧？规则只说到站必须下车，并未规定在车上不会发生意外。而且你不好奇其他车厢有什么吗？或者这辆车的管理员在哪里？老白，你能不能别老吓唬我？消耗几乎可以忽略不计，看来简单的物质重组消耗极小。那么活物呢？或者诡异的部分？欢迎来到我的地盘，小朋友们，嘻嘻。一统，收敛点，别又把玩家吓坏了。红中老大好像对白鸽有点兴趣。放心放心，我知道分寸，并动战可是很温馨的。前辈，我需要做什么吗？一边待着去，新人就要有新人的样子。一统，红中老大，你有什么指示？那个白鸽有点意思，他的眼睛给我一种熟悉的感觉，好好观察，别玩坏了。是，明白。红中老大居然亲自过问了。一统，你压力山大啊！闭嘴吧你！红中，熟悉的感觉，我的左眼果然和他有关吗？并动战，一统，看来需要更加小心了。这眼睛不仅能震慑诡异，似乎还能感知到环境中残留的恶意或者规则。天堂战里过于混乱，现在安静下来，这种感觉更清晰了。门后是地狱吗？还是其他车厢的游戏场地？这列车本身就是一个巨大的移动牢笼和处刑场。失败，或者说技能对非同类或规则冲突的物品效果不佳，需要更多实验，但在这里风险太大。系统提示：检测到异常能量波动扫描，来源列车核心，扫描目标乘客白鸽，状态已记录。列车核心，他在监控我，是因为我使用了技能，还是因为这只左眼？哎呦喂，小家伙不老实啊，在车上就敢乱摸乱碰，还用了技能，啧，好奇心害死猫哦。它的能量特征确实很特别，尤其是那只眼睛，扫描的时候反馈波动异常强烈。一统，你的并动战要不要加点料？嘿嘿，不急，好菜不怕晚，先让他们享受一下难得的宁静嘛。前辈，我们需要在车上做点什么吗？不用，列车有它自己的规则，我们插手反而不好，看着就行，说不定车上就会发生有趣的事呢。原来这列车上并非安全，所谓的安全事件可能并不存在，任何异常的举动都可能引来未知的风险。这一觉睡得真他爹踏实。老白，你没睡？睡了会儿。你昨天说车上不一定安全，我琢磨了一晚上，有啥发现不？我们的食物和水不多了，天堂站获得的支撑不了太久。对呀，这鬼地方上哪儿找吃的去？难道要饿3天肚子？这也行，老白，你怎么知道这里有东西？猜的，既然是旅途，总该有最基本的补给，只是需要自己找。储物格内的食物和水刚好是2人份，恰好够支撑到预计的72小时，不多不少，精确控制是为了避免我们囤积物资，还是暗示每一段路程的补给都是定额的？成功了，而且消耗比昨天尝试融合玻璃和饼干小得多，是因为物质性质相近，还是熟练度提升了？老白，
你这技能无敌啊！以后是不是缺啥就能造啥？没那么简单，能量消耗、物质基础，还有似乎存在某种规则限制，目前只能进行简单的同质融合和形态改变，只能组合，不能分解。或者说，分解需要更高的权限或者不同的技能。各位乘客上午好，列车为您提供了基础的生存物资，请按需取用，请勿浪费。列车内禁止斗殴、破坏公共设施及进行任何形式的能量干扰行为，违者将视情节受到相应处罚。祝您旅途愉快。吓我一跳，原来是广播，还禁止斗殴，看来车上确实不能乱来。能量干扰行为，这是在警告我吗？还有2天多才到站，就这么干等着，也太折磨人了。老白，咱们真不能去其他车厢看看？广播刚刚提醒过，而且那扇门后的感觉很不好。那算了。对了，老白，你那个组装技能能不能弄点武器出来？比如把椅子腿和这玻璃片组装一下，弄个长矛啥的。不行，座椅是列车的一部分，受到规则保护，无法被组装。这片玻璃似乎也因其外来物的性质或者本身材质问题，难以与列车上的东西融合。唉，这技能限制也太多了。限制多，恰恰说明规则的严密，而规则的漏洞往往就藏在限制之中。无法直接制造武器，但或许可以强化现有的物品，或者在关键时刻进行一些意想不到的组合。老白，你看，外面好像有东西。那都是什么鬼地方？不知道，可能是其他的站点，也可能是这个诡异世界本身的景象。这只眼睛在渴望那些地方的东西。欧呀，看到外面的风景了，怎么样？是不是很壮观？那个尸骸聚合体可是我其中一个养殖场的废料处理站呢。前辈们管理的世界好大。小子，这才哪到哪，好好干，以后你也有机会拥有一片自己的领地。不过前提是别像你的前任一样玩脱了。白哥，小朋友对我的并动站期待吗？我可是为你准备了很多惊喜哦。恐惧和焦虑毫无意义，唯有利用一切信息和分析能力，才能增加活下去的筹码。并动站和一统，我需要更多的准备。妈的，这比打比赛前关禁闭还难受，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老白，你倒是说句话啊！保存体力，保持冷静。无聊是这里最不致命的情绪。道理我都懂，可……你说那个什么并动站，会不会全是鬼医生、鬼护士，拿着针筒手术刀追着我们跑？有可能，但更可能的是，利用我们对医院疾病的天然恐惧，构建更复杂的心理陷阱。心理陷阱？那更完蛋，我脑子可没你好使。那边有东西。走了，暂时走了。但这说明车厢之间的隔绝并非绝对，在某些情况下，邻居可能会来串门。青山，记住几点：第一，无论看到多不可思议的景象，保持理智是第一位；第二，不要轻易相信任何人，包括我；第三，留意环境中的细节，任何不合常理的地方都可能是线索或陷阱。我记住了，特别是第2条。老白，你要是哪天不对劲了，我肯定先给你一拳，把你打醒。可以。各位乘客请注意，列车即将进入规则迷雾区，在此期间，车厢外部能见度将降至最低，部分内部设施可能出现短暂波动，请各位乘客保持镇静，停留在各自座位，切勿惊慌，波动结束后即可恢复正常。规则迷雾区啥意思？这是什么情况？坐在位置上，别动。老白，我的手。规则被干扰了，坚持住，这只是波动。妈呀，这比遇到鬼还吓人。规则迷雾，看来这列车的运行也并非一帆风顺。它需要穿越一些危险的区域，诅咒物品在迷雾中会被强化，还是被污染加速了？原来如此，通过细微的精神引导，可以暂时将左眼那冰冷的感知力扩散到周围极小范围，大约深浅1米左右。在这个范围内，我能更清晰地感知到能量的流动和潜在的恶意。这像是一种被动的雷达，虽然范围很小，
但在关键时刻或许能起到预警作用。看来技能可以用于强化自身，但消耗和痛苦是巨大的，而且存在未知风险，不能轻易大规模使用。目前赵青山还是一个可靠的战斗力，不能贸然损伤。前任妖姬，态度嚣张残忍，喜欢设计谋杀局，但容易被激怒，手段相对直接。一统看似跳脱嬉笑，实则心思缜密，喜欢玩弄心理。场地是病动，1万偏向冷静分析，对王者感兴趣，可能与管理尸体或死亡相关的站点有关。红中地位最高，神秘，力量强大，对我的左眼有奇异感应，有扮演玩家的癖好。新任妖姬怯懦，缺乏存在感。不要，别过来！做噩梦，梦到我被关在一个全是白色房间的地方，穿着病号服，很多穿着白大褂、没有脸的人围着我，要给我打针，说我病了，要给我治疗。那针头比水管还粗。日有所思，夜有所梦，还是某种形式的预兆或心理暗示？一统的能力已经开始影响我们了吗？只是梦，保持清醒，别被恐惧支配。一统的游戏恐怕在到达之前就已经开始了。副作用果然在缓慢累积，除非万不得已，绝不能动用。老白，快到站了吧？有点紧张，又有点兴奋，是不是很贱？正常，求生本能。记住，进去之后多看多听少说，任何决策以生存为最高优先级。明白，你说往东，我绝不往西。老白，你怎么了？眼睛又……我没事，是病动战，他在欢迎我们。刚才那一瞬间，我通过左眼仿佛看到了一个无比巨大的、由无数病房走廊、手术室扭曲拼接而成的白色建筑，简直像一个活着的、充满病态的迷宫。感觉到了吗？我的孩子们在躁动，新鲜的病人要来了，我已经闻到那特别的病的味道。一统，你收敛点，别把业务想跑了。好，往哪儿跑？进了我的病洞就是我的病人。嘻，味道确实不对，一统好好诊断。是，洪州老大。准备一下，我们要下车了。这地方怎么比天堂站还让人心里发毛？因为这里的规则看起来更严密、更制度化，小心，这里的危险可能更隐蔽。站点：病动站。通关条件：在规定时间内72小时完成治疗，并获得出院证明。提示：请严格遵守病动的一切规章制度，积极配合医生的治疗，违者将接受强制治疗。祝您早日康复。康复个屁！我又没病。在这里，我们有没有病，不由我们说了算。欢迎来到康宁病栋，新病人请随我来进行入院登记和初步诊断。老白，这地方静得吓人。留意所有细节，包括灯光、气味、声音的异常，规则可能就隐藏在这些细节里。新病人姓名：赵青山，我没病，我们是……在这里每个人都有病，姓名：白鸽。症状：自述症状，或者由我们进行初步诊断，后者可能会有些不适。焦虑、失眠、局部视觉异常、畏光。你呢？我可能有点暴躁，对，容易激动。暴力倾向、情绪控制障碍，记录在案。喂，我不是。配合。这是你们的病号服和身份手环，手环必须时刻佩戴，它记录你们的生命体征、位置信息和治疗进度，丢失或损坏，后果自负。更衣室在左手边第一间，换好衣服后，在此等待，会有护工带你们去分配的病房，并进行更详细的入院检查。真把咱们当病人了？这手环不会是定位炸弹吧？更像是监控器，我们的行动甚至生理状态可能都在监控之下，不能组装，规则具象化的一部分，强行破坏必然触发违规。新病人，跟我们走。欢迎新来的朋友，我是李医生，负责你们的初步检查和病情评估，请放轻松，这只是例行程序。赵青山先生是吧？根据登记，您有暴力倾向和情绪控制障碍，我们先从基础体能和神经反应测试开始吧。
要干嘛？只是简单的检查，确保您的身体机能正常，请配合。喂，你干什么？为了确保检查过程的准确性和您的安全，必要的固定措施，请放心，很快就好。你好，白鸽先生，请稍安勿躁，这只是刺激他的神经，观察他在极端情绪下的反应，有助于准确评估他的病情。你看，他的暴力因子很活跃呢。基础暴力倾向等级中高，需要一定的药物和行为矫正治疗。那么，白鸽先生，到你了。你的症状是焦虑、失眠以及视觉异常。哦，有意思啊，精神抗性很高啊。是因为那只特殊的眼睛吗？看来你的病情比表面上要复杂得多。焦虑、失眠症状存疑，需进一步观察。视觉异常标记为高度关注，疑似伴有潜在人格解离或异物寄生。初步检查结束，护工会带你们去病房。记住，按时服药，遵守作息，积极配合治疗是你们康复的唯一途径。这个病症的治疗显然不仅仅是治疗那么简单。同学，我没病，是你们病了，这个世界病了。老白，这地方简直是个疯人院，可能比疯人院更糟。留意那些标记，可能代表不同的病情或治疗区域。赵青山，你的病房每日作息时间和注意事项在室内张贴，按时就餐，按时服药，非规定时间不得随意离开病房。白鸽，你的。墙壁坚固，没有隐藏摄像头或麦克风，至少肉眼和左眼感知不到。通风口极小，且覆盖着致密的网格，唯一的出口就是那扇被锁死的门。完全的控制，剥夺自由，控制饮食和药物，再加上治疗，目的是从身心两方面彻底瓦解一个人的意志吗？所谓的康复和出院证明，到底是什么标准？规则核心，遵守制度，配合治疗，权力结构为护士、护工、医生。潜在危险分为未知的药物副作用，各种治疗手段的身心摧残，违反规则的惩罚，其他可能存在的病人或病态现象。获得出院证明，关键可能在于配合度和病情好转的判定，但这判定标准完全掌握在对方手中。青山的情绪必须尽快找到破局点，否则我们要么被这里逼疯，要么在治疗中被消耗掉。用餐时间30分钟，吃完后餐具放回原处。这是你的药，必须服用。只有食物本身寡淡的味道和消毒水味，水看起来也很正常，但那个药片左眼传来明确的警告性刺痛，虽然不算强烈，但清晰无误，药物有问题，绝对不能吃。强化治疗，看来反抗的代价很大。在黑暗中，左眼的感知似乎变得更加敏锐了一些，能感知到墙壁中流动的微弱能量，以及埋设在建筑结构深处的一些令人不安的东西。白哥，根据李医生的安排，今天上午你需要接受第1次针对性治疗，跟我来。王医生，病人带来了。好，新来的特殊病例，躺上去。我眼好痛。危险！这所谓的治疗很可能就是冲着我左眼来的，或者是某种极度危险的实验性治疗。王医生，请问这是什么治疗？我需要知情。知情？你只需要配合，这是为了你好。躺上去。
滚开！别用那玩意碰我，我没病。怎么回事？那个暴力狂又发作了。抓住他，他跑了，拦住他。别出声，他们暂时不会查这里。因为你和我一样，都是不听话的病人，我们得互相帮助嘛，才能活下去。左眼在这个病人身上，竟然感受到了恐惧、绝望以及期待。这个病洞里似乎并不只有麻木的顺从和残酷的镇压。现在可以说了，你是谁？为什么帮我？不听话的病人是什么意思？我叫阿乐，进来大概7、8天了，记不清，时间在这里是模糊的。帮你是因为我看得出来，你和他们不一样，你没有像其他人一样，很快就变得麻木，你还在反抗，就像我最初一样。他们指其他病人？大部分病人吃了药，接受了治疗，慢慢就变得空了，让做什么就做什么，不说话，没有表情，就像外面那些护工一样。只有少数人还能保持一点清醒，不愿意完全屈服。你就是其中之一。是，但也快撑不住了。那些药不能吃，我偷偷吐掉过几次，但被发现了，后果很严重。强化治疗太可怕了。出院证明是什么？怎么才能拿到？不知道，没人知道具体标准。医生说，当你康复了，自然就能出院。但什么是康复？我觉得可能就是变得和那些麻木的人一样，完全失去自我，成为这个病洞的一部分，或者就是在治疗中死掉。不过我听说过一个传闻，只是传闻。说，有人说，在病洞的最底层有一个院长室，真正的出院证明，可能只有院长才能签发，而且那里藏着这个病洞的真相。你怎么知道这些？还有，刚才你怎么恰好在那里开门？我有时候会偷偷溜出来，躲在杂物间或者一些没人注意的角落，只是想透透气，找回一点自由的感觉。刚才听到外面吵闹，就偷偷看了一眼，正好看到你。他肯定在隐瞒什么。这里的医生、护士、护工，他们是什么？人还是别的？他们不是人，至少不完全是。他们是病洞的延伸，是规则的执行者。尤其是晚上，千万不要被他们抓住。都好，别出声。我得回病房，长时间不在会被怀疑。你怎么回去？外面可能还在找你。我有办法。这个杂物间安全吗？暂时还算安全，护工一般不会进来详细检查，但也不是绝对。下次送药或吃饭时间是什么时候？中午，大概还有2小时。够了，我需要你帮我留意一些事情。什么？留意那些带有特殊标记的病房，留意护工和医生的行动规律，特别是晚上。还有，如果可能，打听一下关于院长室更具体的消息。我尽量。他也许真的可以。哇哦，看到了吗？我们的特殊病人身手很敏捷嘛，居然撬锁跑了。有点意思，那个叫阿乐的废物居然还敢偷偷帮忙，看来上次的强化治疗力度不够啊。不急，小老鼠们总要有点希望，游戏才好玩嘛。我已经开始期待接下来的治疗方案了。他的眼睛在开锁时能量波动很特别，一头加大诊断力度。明白，红中老大。他们在怀疑了，是因为上午逃跑的事情，还是因为我多次未服用药物被系统监测到了？老白，你没事吧？上午我听到你那边的动静。我没事，你怎么样？上午的治疗干。他们想给我注射什么东西，我砸了东西，跟他们干了一架。后来来了更多护工，给我打了镇静剂，我差点就……药呢？你吃了吗？吃了2次，第一次偷偷吐了半片，第2次被看着吞下去了，感觉很不舒服，脑子里乱糟糟的，总想发火，又有点昏沉。赵青山已经服药，副作用已经开始显现了。听着，青山，从现在开始，想办法把药藏起来，绝对不能吃。具体方法我晚点找机会告诉你。这些药有问题，他们在侵蚀你的意志。我明白了，我就是硬扛，也不吃那鬼东西了。
看来两位恢复的不错，已经有精力交流了，很好，保持适当的社交对病情有益。白哥，上午的治疗因为意外中断了，根据你的情况评估，我认为你需要更深入的治疗。今晚会为你安排一次夜间镇静疗程，帮助你更好的休息和恢复。夜间镇静疗程，这绝不是什么好事。李医生，我认为我的失眠问题并不严重，不需要额外的镇静治疗。在这里，病情的判断和治疗方案由医生决定，病人只需要配合，这是为了你好。白哥，晚上护工会去接你。老白，怎么办？晚上他们肯定没安好心。我知道，看来他们不打算再慢慢观察了，必须尽快找到突破口。阿乐，院长室，今晚或许就是个机会，也是巨大的危机。小心晚上，他们要用深层意识梳理仪，目标可能是你的眼睛。阿乐，深层意识梳理仪听起来就不是什么好东西。目标是我的左眼，被动等待，只有死路一条，必须在晚上治疗开始前主动做点什么。阿乐是唯一的线索，风险很大，但值得一搏。你怎么真的来了？晚上太危险了。深层意识梳理仪是什么？他们今晚要对我用这个。你怎么知道？那个仪器很可怕，它不是治疗身体的，是直接攻击你的意识。据说能把人的记忆、情感，甚至人格都搅碎、重组。很多人用了之后就彻底疯了，或者变成了白痴。他们肯定是发现了你的眼睛不一般，想用那个仪器剥离它或者控制它。果然如此，这比我预想的还要凶险。院长室在哪里？怎么去？现在你要去院长室，不可能，去那里的路上守卫更严，而且据说有很多自动防御机制，晚上更是禁区。留在这里，晚上必死无疑。去院长室，或许有一线生机。告诉我你知道的一切。我只知道院长室在 B 区，往下至少3层，入口可能在一个废弃的药品仓库后面。我只是听一个后来消失了的病人偷偷说过，具体的路我也不知道怎么走。带我去那个仓库入口。不行，我会死的。你帮我，我们可能都能活。你不帮我，我今晚难逃一劫。而你觉得知道了这么多，还能像以前一样躲下去吗？一头，或者说这里的管理员会放过你吗？你怎么知道管理员？这不重要，重要的是选择带路，或者我现在就离开，你自己面对后果。好，我带你去仓库入口，但后面的路我真的不知道了，而且我不进去，送到入口我就走。可以。就是这里了。据说入口就在仓库里面，我只能送到这里了。等等，你确定是这里？里面什么情况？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那个病人只说入口在这里，但没人知道里面有什么。求求你，放我走吧。那就是入口吗？这就是仓库的防御机制，一种由废弃医疗物品和负面能量聚合而成的怪物。好强的腐蚀性！这里就是通往更深层的入口吗？院长室就在这后面。是阿乐，你来了，白哥，比我预计的稍微快了一点，或者说，我该称呼你为候选人，还是同胞？原来如此。根本不是什么反抗的病人，他很可能就是这个病洞真正的主宰，或者说是一统的化身。之前的相遇、求助、带路，全都是精心设计的引导和考验，目的就是为了将我引到这里。所谓的院长室根本不是逃离的关键，而是最终的诊断室。你是谁？一统。我是谁并不重要，重要的是你来了，带着他的眼睛。现在让我们开始最后的诊断吧。欢迎来到病洞的中枢神经，秩序之核，而我
是他的管理者，你可以叫我一统。所以之前的相遇、求助、带路都是一场戏，为了把我引到这里。戏？不，那只是诊断的一部分，观察你在压力下的反应，你的决策模式，你的求生意志，以及你对规则漏洞的利用能力。不得不说，你的表现远超我的预期。白哥，普通的病人只需要常规的治疗，让他们融入这伟大的秩序，但你是特殊的，白哥。从你踏入天堂站，不，从你登上这辆列车，甚至更早，从你拥有这只眼睛开始，你就注定是特殊病例。这只眼睛到底是什么？红中似乎也知道它。那是上一个纪元的遗物，一个失败品，或者说一个过于成功的叛逆。它不属于你，白哥，它在你身上只会带来灾祸和最终的毁灭。把它交给我，我可以让你真正康复，让你摆脱它的侵蚀，甚至让你成为秩序的一部分，获得超越凡人的权限和力量。你可以不用再挣扎求生，你可以拥有属于你自己的站点，就像你拥有一统一样。一统，他原本是真实存在的病人吧？你侵蚀了他，占据了他的身份，利用他的记忆和情感来引诱我，这就是你所谓的康复和秩序，变成你操控的傀儡。看来谈话治疗失败了，你比我想象的还要顽固。那么，我们只能进行更直接的介入治疗了。你想做什么？既然你不愿意主动配合，那我只能强行进行意识手术了。剥离那只不听话的眼睛，将你的意识格式化，然后植入更稳定的秩序核心，你会成为我最完美的作品，白哥。怎么可能？他的排斥反应这么强烈。冥顽不灵，既然软的不行，那就只能彻底进化了。老白，我来救你了！王八蛋，敢动我兄弟！一群蝼蚁，竟敢破坏秩序！任凭毫无胜算。秩序之核是病洞的核心，能量几乎无穷。一统的本体可能就在那个巨大的大脑里，或者它根本就是与这台机器共生。弱点一定有弱点。一统，不对，一统之前的话，秩序、规则。这个病洞的规则核心是秩序和治疗。那么，如果出现一个秩序本身无法治疗，甚至与其核心规则冲突的病症呢？我的左眼，这只来自上一个纪元，被红中关注，被一统称为失败品和叛逆的眼睛，它本身就是对秩序最大的挑战。一统想要剥离它，格式化我，正是因为这只眼睛的存在本身就是一个 bug， 一个秩序无法容忍的错误。那么，如果将这个错误主动连接这合上，吃掉它，或者被它同化。你想干什么？你会毁了。这疯子，你会毁了一切，包括你自己。老白，撑住啊！老白，老白，你怎么样？你别吓我啊！还死不了。没事就好，没事就好。刚才吓死我了，那鬼东西好像完蛋了。好好好，我不动你，你躺着。警告：核心秩序系统崩溃！警告：核心秩序系统崩溃！启动紧急预案！启动紧急预案！所有安保单位前往核心区域。重复：所有安保单位前往核心区域。糟了，那些鬼东西来了。车，是那辆车，他来接我们了。老白，撑住，我们回家了。结束了吗？我们通关了。检测到玩家白鸽完成副本并动战，通关评价：系统计算中错误，
重新评估，错误，资料库紊乱，检测到玩家白鸽处于极度濒死状态，灵魂完整性严重受损，绑定特殊器官，左眼进入休眠崩溃边缘，启动紧急维生程序，能量注入效果未知。下一站，错误，坐标丢失，列车进入自主导航模式。老白，你可一定要撑住啊！咱们说好要一起回去的。老白，你醒醒啊！你别吓我，咱们不是闯出来了吗？你倒是说句话啊！喂，有没有人能帮帮忙？他快死了！你们不是要玩游戏吗？他死了还玩个屁！出来啊！检测到乘客生命体征极度不稳定，启动紧急医疗支援程序，请将伤员移至医疗床，系统将进行初步诊断和稳定处理。虽然不知道这列车搞什么鬼，但至少有希望了。诊断中，身体损伤重度，多处组织结构性损伤，能量侵蚀性坏死，灵魂意识损伤极度严重，完整性低于临界值，存在消散风险。特殊绑定器官异物左眼，状态休眠崩溃边缘，能量枯竭，意识沉寂，启动紧急维生程序，生命维持液注入，灵魂稳固场展开，能量补给，常规维生手段效果低下，伤员损伤涉及高维规则层面及深层意识领域，需要更高级别的干预或特殊条件才能实现有效修复。建议寻找灵魂缝合者或生命源泉相关特质站点，或等待绑定器官自我复苏。灵魂缝合者、生命源泉，等待白鸽自己恢复，看他现在的样子，能不能撑过下一站都是问题啊。老白，你放心，只要我赵青山还有一口气在，就一定带你找到能救你的地方。你之前扛着我走过来，现在该我扛着你了。老白，你说下一站会是啥地方？灵魂缝合者听起来像个裁缝铺，哈哈。生命源泉听着倒是不错，可别又是什么鬼坑人的地方。干，想想真憋屈。要是我有你那脑子，说不定就能看懂那些鬼画符一样的提示，知道该怎么救你了。你放心，我虽然脑子没你好使，但力气有的是。不管下一站是龙潭还是虎穴，我都闯定了。谁敢拦着救你，我把他屎打出来。老白，你醒了，有反应了，有反应就好，我就知道你命硬，阎王爷都不敢收你。现在想想，你小子在天堂站就看穿了好多东西啊！我当时还觉得你没人性，现在才知道，在这种鬼地方，感情用事，死得更快。老白，你可得赶紧好起来，没你在前面顶着，我这心里真没底。白光好熟悉，是列车维生系统的力量。老白，撑住！找到救你，是赵青山的声音，我还未被这个世界彻底吞噬。那些光是星星，难道我们快到站了？下一站是在太空里。列车即将到站，徘徊一潮。本站点为中立医疗与研究站点，提供有偿医疗服务与知识交换。交易需遵循等价交换原则，违者将受到一潮守卫的永久驱逐或分解处理。警告：本站点规则特殊，禁止任何形式的暴力行为。祝各位乘客早日找到治愈之道。徘徊一潮，中立医疗站点，这不正是我们现在最需要的地方吗？老白，老白，你听到了吗？一潮有医生了，你有救了。可我们有什么可以交换的？积分我都不知道，自己和白哥还有多少积分？物品我们几乎一无所有。不管了，只要能救老白，我卖血卖肾都行。先进去再说。检测到新访客，一名意识重度受损，生命体征依靠外部设备维持；一名身体轻度损耗，意识清醒。欢迎来到徘徊一潮中立医疗圣地。对，我兄弟伤得很重，你们能救他吗？需要什么代价？一潮提供从基础创伤修复到意识重塑、规则及损伤修补等全方位医疗服务，具体治疗方案及所需代价需经过诊断师评估后方可确定。请随我来，前往初级诊断室。诊断师已在室内等候，请独自进入，伤员可由我们代为送入。老白，等我，我这就去问问怎么救你。麻烦你们
照顾好他。这就是诊断师。申请人，陈述你的需求以及你愿意为此支付的代价基础。救我兄弟，他意识受了重伤，身体也快不行了，需要最好的治疗。代价，你说，只要我有的都可以给你。积分还是器官？我的身体很强壮。代价并非如此简单，积分是基础通货，但不足以支付规则级意识损伤的修复。生命器官价值低廉，且不符合一朝的伦理准则。我们需要的是知识、独特的技术、未被收录的规则碎片，或者具有研究价值的样本。你带来的这位伤员，他本身就很有趣，他体内那陷入沉寂的异物，以及他灵魂上沾染的秩序与混乱冲突的痕迹，都具有极高的研究价值。不行，绝对不行，他是我的兄弟，不是货物。那么，很遗憾，我们无法提供有效的治疗，常规手段对他效果有限，而高级治疗需要支付等值的代价。或者，你们可以选择离开，寻找其他可能。交出白鸽，不可能。那和杀了他有什么区别？白鸽拼死才带着我从天堂站、病洞站杀出来，我赵青山就算死，也绝不能出卖兄弟。可是不答应，白鸽怎么办？看着他一点点意识消散，身体崩溃，列车维生系统只是吊命，根本治不好他。除了把他交给你们研究，就没有别的办法了吗？比如我给你们卖命，干什么都行。或者你们可以先治好他，等他醒了，我们再慢慢还债。规则不容变通，等价交换是一朝的基石。你的战斗力价值有限，至于赊账，我们不相信未来的承诺，只认可当下的价值。这是标准研究契约，签署后，我们将立即对样本启动最高规格的意识溯源与规则级损伤修复程序。过程中，我们将有权记录并分析其意识结构、记忆碎片、能量构成，特别是对其体内异物进行深度探知与有限度干预。研究期间，保证样本生命体征及基础意识存在。研究结束后，视情况可释放或转为长期观察对象。作为附带补偿，你可以获得一次免费的基础身体强化治疗，这是最后的条件。难道现在要由我亲手把白鸽送进另一个可能更可怕的实验室？可是不签，白鸽必死无疑；签了，至少还有活下来的机会。哪怕失去自由，哪怕被研究，只要还活着，就还有希望。我签。高活性规则排斥反应，在意识沉寂状态下自主触发防御，这样本的价值远超预估。契约条件变更，立即将样本转入深度研究单元，启动最高优先级防护和监测。等等，你们要带他去哪儿？契约我还没签。契约已成定局，刚才的规则排斥反应被视为样本及其附属物，对一朝研究价值的主动展示符合等价交换触发条件。治疗程序已自动启动。确认授权对样本白鸽进行深度研究与治疗，是否？我确认。你们这是抢劫！王八蛋，放了我兄弟！授权确认，交易成立。引导机器人会带你去进行身体强化，并告知探视规则。现在，请勿干扰一朝工作。老白，对不起，但你一定要撑住，等我，我一定会想办法救你出来，一定。每日可探视1小时，请遵守观察纪律，保持安静，禁止任何形式的进入或试图与外界沟通。这不是无意识的抽搐，这节奏是摩斯电码。老白教过我一些基础的。I am alive， 我还活着，老白还有意识，他还能对外界做出反应。我不能暴露，我必须配合。Shen here， 我在这里。Stay safe， 喂，保持安全等待。
无论要等多久，无论有多危险，我都会等下去。那模糊身影似乎与红中有关，是敌人还是同源？幸好我通过与赵青山摩斯电码交流，重新建立了与外部世界的锚点，这极大地稳固了我意识的根基。一潮研究，他们想知道左眼的秘密，想解析规则冲突的痕迹，这既是危险也是机会。他们的技术和能量或许能帮我修复部分意识损伤，甚至平衡左眼的力量。意识损伤修复速率提升17.8%，超出预期模型，规则排斥反应呈现规律性波动，疑似存在意识引导迹象。记忆提取内容符合逻辑链条，但深度不足，存在屏蔽层。利物能量活性持续低迷，当底层规则结构稳固异常，对外界探测呈现适应性伪装。这个样本的潜意识和规则亲和度远超普通碳基生命体，它在利用我们的资源和探测压力进行自我修复和优化。不可思议的求生本能和学习能力，提高探测能量级别3个单位，注入规则显影及微剂量，加大记忆提取深度，尝试突破其意识屏蔽，记录所有异常反应模式。小老鼠，找到你了。看来一统那个废物，还是给你留下了一点有趣的礼物。红中，是他的关注，他来了。左眼竟然警惕，甚至是畏惧，仿佛遇到天敌一样。你是谁？为什么要盯着我？这眼睛到底是什么？拿走，把它拿走！我受不了了！我在表演一个被体内异物折磨、被外界研究逼到绝境、濒临崩溃的可怜虫，一个偶然得到强大力量却无法掌控，反而被其反噬的倒霉蛋。我在赌红中对左眼的了解超过一潮，赌红中更在意左眼本身的秘密，而不是我这个载体的死活。赌红中会因此干扰一潮的过度研究，以免损坏了有趣的玩具。这是一场豪赌，而赌注是我的生命和灵魂。规则级外力干涉，权限等级无法识别，超出一潮防御阈值。警告：核心研究设施遭到入侵。狡猾的小老鼠，演技还算及格。他果然看穿了。不过你这容器确实太脆弱了，经不起这些废铁折腾。这只眼睛现在还不是损坏的时候，好好活着，把它养得更壮实一点。我等着你带来更多的乐趣。裂痕愈合，意识核心也凝实强大了，对左眼的掌控力也提升了一个台阶，但左眼深处似乎多了一些不属于我的关于混乱与吞噬规则的碎片知识。代价是我感觉到自己与红中之间建立起了一种无法摆脱的联系，仿佛我的一举一动都在对方的俯瞰之下。但我赌赢了，我活了下来，并且变得更强了。白鸽似乎变得有些陌生了。放心，是老白，他还是那个老白，无论外表怎么变，内核没变。白鸽苏醒了，而且是真正意义上的苏醒，意识清醒，状态甚至比受伤前更好。既然老白醒了，那么离开这个鬼地方的计划，恐怕就已经在酝酿了。左眼蕴含的规则核心是混乱与吞噬，旨在破坏既定的秩序，并掠夺其力量归于己身。这与管理群代表的规则游戏体系，从根源上似乎就是对立的存在。红中，它似乎是这个混乱规则的源头之一，或者至少是相关的极高阶存在。它帮助我，绝非善意，更像是投资或者养蛊，等待眼睛成熟，或者等待我这个容器能带来更多的乐趣。利用一切可利用的资源活下去，才是第一要务。与虎谋皮固然危险，但总比立刻被老虎吃掉要好。现在摆在面前最迫切的问题是如何离开一潮。硬闯成功率极低，一潮本身防御森严，而且我感觉那个诊断师绝非凡品，更何况外面还有虎视眈眈的管理群和一列不知开往何方的诡异列车，必须智取。一潮的治疗和研究依赖于庞大的能量和信息系统，如果能干扰甚至控制这个系统，现在我的意识强度和左眼对规则的亲和度都大幅提升。能否对更复杂的东西进行组装，比如将这些输入我体内的维生能量与监测我数据的信号流进行组装？我需要找到一个机会，一个一潮系统可能出现短暂波动或者注意力被分散的机会，或许可以利用一下这个规则。青山，就是现在。
对着监控喊出我们要求进行新的交易，快！喂，诊断师，我们要进行新的交易，听见没有？警告：样本生命体征急剧恶化，意识崩溃加速，疑似规则级排斥反应二次爆发，原因未知。能量注入已达安全阈值上限，生命体征稳定失败，意识波动依旧混乱，逻辑冲突，数据异常，疑似存在信息欺骗。启动最高权限覆盖，停止能量注入，启动深度扫描，优先级最高，目标样本意识核心及规则意识源头。诊断师，交易尚未完成，我的病情还需要更多的治疗。你在窃取异常的能量，违背等价交换精神。等价交换，你们将我视为样本，强行研究时可曾问过是否等价？现在我只是拿回一点诊金而已。警告：检测到异常能量聚集及规则层面欺诈行为，根据依朝安全条例第7条，终止当前治疗契约，启动紧急防御协议，隔离该研究单元，释放秩序锁链。差不多了，正好要你们来试试手。组装逆转，彻底吸收能量和完全突破需要时间，现在必须争分夺秒打开缺口，离开这里。目标危险级提升至最高级，授权使用限制级武力，必要时可销毁样本。找到了，在屏障能量流转不畅的节点上，寂灭指。青山，走。老白，没时间叙旧，跟我冲出去，去站台。干，跟他们拼了！不，还有机会！那辆骸骨列车似乎还停在那里，并没有离开。是规则使然，还是红中眼睛？无论如何，这是唯一的指引。但如何穿过这即将完全闭合的闸门，硬闯已经可及。青山，用尽全力把我扔过去，目标闸门下方。疯子，要死者！但是赵青山还在另一边。老白，别管我，你先走。强行打开闸门不现实，我的力量还不足以正面摧毁一朝的防御核心。带他上来，他是我的同行者，这是规则。列车，它能穿梭空间，接引乘客，那么它能否打破这近在咫尺的隔绝？空间传送。我怎么进来的？看来他认可了我们的车票。老白，咱们这算是逃出来了，还顺带捞了一票。算是吧，不过代价恐怕也不小。
力量提升是实实在在的，但对左眼的掌控以及那丝与红中若有若无的联系，红中的馈赠如同包裹着糖衣的毒药，消化力量的同时，也必须时刻提防被其同化或操控。老白，你说，那鬼医潮会不会追上来？大概率不会，他们受规则限制，而且似乎有所顾忌。你感觉怎么样？身体有没有异常？好得很，从来没这么好过。就是，感觉心里有点躁得慌，总想找点什么砸两下。是医潮注入的强化能量有问题，还是之前红中的力量在通过我进行治疗时，有极细微的部分渗透到了青山体内？可能是强化后的正常反应，身体还没完全适应，尽量平心静气，控制情绪。哦，我知道了。我必须尽快找到方法，去除或者中和赵青山体内的隐患。列车即将进入焦土荒原边界区域，请注意，该区域规则不稳定，存在大量原生诡异及规则陷阱，非必要请勿下车。左眼对那片土地似乎传来一丝微弱的渴望，仿佛那里有什么东西在吸引着他。这地方看着挺带劲啊。看什么看？有种上来啊！青山，控制住自己，你被影响了。影响？我好得很，就是觉得浑身是劲，没处使。老白，你说咱们能不能下去逛逛？说不定能找到什么宝贝呢。坐下，运转，我教你的基础呼吸法，凝神静气。是红中，他果然留了后手，不仅在我身上打了烙印，通过我将更隐晦的物植入了赵青山体内。对我做了什么？常规手段效果有限，他体内的混乱值和精神半融合，强行攻击重伤他本身。混乱吞噬，左眼的力量与之同源，能否以毒攻毒，用更高层级的混乱规则暂时覆盖或安抚他体内那些低层次的混乱之种？但没有时间犹豫了，再这样下去，赵青山要么一跌而亡，要么彻底变成几只破坏的怪物，甚至可能引动列车本身的防御机制。老白，杀了我！警告！遭到未知规则生物攻击。警告！车厢外部结构失效。警告！规则防护场正在衰减。这。不能恋战，必须堵住缺口，或者让列车加速离开这片区域，加速离开这里，或者打开通往其他车厢的。列车虽然加速离开了焦土荒原的边缘，但前进的方向似乎有些偏离。广播里提到的万界城坐标似乎变得模糊不清。而且经过刚才的战斗和呼唤，我感觉自己与这辆列车的联系似乎加深了一丝。左眼深处那丝属于红中的印记，也仿佛更加清晰了一点。必须尽快找到彻底解决赵青山体内隐患的方法。到底有没有驾驶员？或者说，他的运行是依靠某种固定的规则程序，还是存在一个真正的掌控者？红中的影响有到何处？
欢迎光临机变集市，看来你们需要一些特别的帮助，不必紧张。外来者，机变集市是失落之地的交汇点，只做交易，不问来历。我看得出你的同伴状态很不好，普通的法子救不了他。混乱无序，但又隐隐遵循着某种残酷的等价原则。这里的规则比一朝更加直白和血腥，空气中弥漫的能量也异常繁杂，充满了各种变异、腐朽和疯狂的气息。这是一个危险的地方，但或许也藏着解决赵青山问题的契机。你能提供什么帮助？代价又是什么？很多，比如剥离他体内那不听话的小东西，或者找个更合适的容器把它装起来，甚至直接换一具更结实的躯壳。代价嘛，看你有什么：情报、器官、记忆碎片、规则权限，或者你身上那件有趣的装饰品。情报，关于这个地方，关于万界城，关于管理群的情报，或者一物。基础货色。至于情报，那要看你想知道哪一方面的了。而且空口无凭，你得先证明你的价值。集市里有你需要的一切，也有你付不起的代价。想救你的同伴，或者只是想活着离开这里，你总得付出点什么，或者参加一场小小的竞技，赢取你需要的。下车，风险未知；不下车，赵青山的隐患随时可能爆发。明智的选择。欢迎来到欲望与绝望的交易所。看，那边是情绪贩子。如果你的同伴需要一点快乐来中和暴躁，可以试试。小心诚意。千面者，如果你想隐藏性子，找他没错，但记住，借来的脸总是要还的，而且可能带着原主的麻烦。诅咒师，除非你想和某个存在同归于尽，否则我不建议。列车也不知会停留多久。左眼传来微弱的感应，这植物似乎对稳定精神、净化一种能量有一定效果。暗魂草生长在规则断层边缘，能吞噬杂念，稳固心神。代价：一段你最深刻的恐惧记忆，或者等值的生命能量。代价是记忆或生命力。哪里能找到彻底解决他体内问题的方法？彻底很难，那东西很特别，像是某种高位的标记。常规的净化或剥离可能会直接要了他的命，或许只有集市长老或者某些拥有特殊技艺的大师能做到。不过请他们出手的代价可不是几段记忆或者一点生命力能付得起的。或许你该考虑一下我最初的提议，比如用你不需要的零件换他一条命。我看你那左眼就挺。带我去见能解决问题的人，或者告诉我获取足够代价的方法。有魄力。好吧，看在潜在大客户的份上，想快速获取高价值筹码有2个选择。第一，去血肉决斗场连胜10场，你的价值和血肉都会成为硬通货。第二，参加今晚的畸形秀拍卖会，拿出足够惊艳的拍品，或者你自己走上拍卖台。我要去打点下关系，你在这等着。情况不容乐观，黑色能量的冲击频率明显加快，我必须尽快做出决定。决斗场风险太高，暴露实力，而且连胜10场谈何容易？我的状态并未完全恢复，还要分析保护昏迷的赵青山。拍卖会，我有什么可以拿出手的经验拍品？除了左眼和自身，似乎一无所有。但这2样是我绝不能交易的。难道真的要铤而走险？组装剑。第一步成功了，接下来就是如何让它合理的出现在拍卖会上，并拍出足够拯救赵青山的价钱。我需要一个托，或者一个合适的契机。欢迎各位渣子，瑰宝与饥渴的灵魂。今晚我们将见证欲望的巨象。第1件拍品，千猴兽的出题声带，附着炎灵混乱规则碎片，起拍价100单位纯净灵魂能量或等值物品。怎么样？有看中的吗？或者准备出手了？下一件来自某个濒死世界最后的馈赠，枯萎的世界树之心，蕴含一丝微弱的生命复苏规则。虽然活性近乎枯竭，但研究价值极高。起拍价500单位纯净灵魂能量。
机会来了，我出价，外加这个。这是未经雕琢的规则结晶，蕴含生命与防护特性，价值难以估量。你确定要用来加价？我只需要那块世界树之心，这颗生命规则石是差额补偿。成交，这位客人，请上前完成交易。另外，我们对您手中的生命规则石非常感兴趣，不知是否愿意作为压轴拍品之一？纯净的生命规则气息，稳定、内敛，甚至带有一丝超越当前维度的防护特性，完美。客人，您的规则石价值远超补足差价，按照集市规则，我们将为您折算等价筹码，或者您是否考虑将它作为压轴拍品？我们有信心为您拍出一个天价。不必，我只需要世界树之心，多余的筹码请兑换成等价的、具备稳定精神和净化一种能量效果的材料。能随手拿出这种级别的东西，而且一点都不慌，要么实力恐怖，要么背景深不可测。这种人绝不能得罪。这是折算后的等价物，包括您指定的材料。交易完成，期待您下次光临。阁下真是深藏不露啊！不知带路，回落焦点，至少有3股不弱的气息，若有若无的锁定了我，远远的跟在后面。真正的麻烦现在才开始，必须尽快回到相对安全的落脚点，处理赵青山的问题，然后想办法离开这个鬼地方。看来不动用些雷霆手段是没办法安然离开了。击灭指，还有谁想试试？为了一个不确定能否到手的规则石，得罪一个如此狠辣诡异的强者，显然不划算。带路。他回应了。成功了，但代价是这块奇物彻底报废。部下的警戒屏障传来了被触动的波动，有人来了，而且来者不善。竟然是那个脑膜拍卖师。尊敬的客人，冒昧打扰，关于您之前那块生命规则石，我们希望能进行更深层次的合作。果然是为了这个来的。请不要误会，我们机变集市最重信誉，只是您那块规则石经过我们更深入的分析，发现其内部结构非常奇特，似乎并非天然形成，倒像是某种极高明技艺的造物。我们对此非常感兴趣，愿意付出任何代价换取制作它的技术，或者与制作它的大师建立联系。只要您愿意引荐，您和您的同伴将永远是集市的贵宾，享有最高级别的保护和资源。他看出了规则石是人造的，并且想要得到这背后的技术。果然，在这种地方，想要完全瞒过这些老狐狸是不可能的。他们或许无法完全看穿左眼和左庄景的本质，但足以判断出宝石的非天然性。没有大师，没有技术，那只是我偶然所得。交易已经结束。客人何必拒人于千里之外？在这失落之地，多一个朋友，总好过多一个敌人。尤其是像我们机变集市这样的朋友。赤裸裸的威胁，谈判破裂，软的不行，看来要来硬的了，必须尽快离开这里。
既然无法善了，那就杀出去。你到底是什么人？这股力量不属于已知的任何体系。速度必须抢在集市彻底反应过来之前回到列车上。列车要开走了，在这个关键时刻，不，绝不能让它关上。开门。安全了，暂时。列车为什么还不走？是列车的意识，还是管理群的检测？这一次是真的离开了。老白，我们这是在车上，那个鬼集市呢？我好像做了个很长的噩梦，脑子里乱糟糟的，还想打人，后来好像有股很舒服的凉意。不是梦，你被混乱力量侵蚀，失控了。现在问题已经解决。我真是个废物，又拖你后腿了，老白，对不住。我活着就好，记住这次的教训，力量提升的同时，必须保持心智的清醒。我明白了，以后我一定加倍小心。那咱们现在这是去哪儿？那个什么万界城？按照广播，下一站就是万界城，那里可能是所有站点的中心，也可能是管理群的老巢。我们必须做好最坏的打算。管他呢，兵来将挡，水来土掩。咱们兄弟联手，天堂站、冰洞站、鬼集市都闯过来了，还怕他个鸟城？他们快到万界城了，这两个祸害，尤其是那个白鸽，绝不能让他们进城。可是规则允许他们到达那里。规则是死的，红中老大的意思很明确，万界城不能乱。那就让他们意外消失在路上。上次是焦土荒原的土货们没得逞，这次一统冷静，安排，我们只需静观其变。红中另有安排，他想做什么？在万界城等着我们，还是这本身就是一个更大的陷阱？终点站万界城已到达，请所有乘客下车，祝您旅途愉快。我的个乖乖，这地方也太大了吧！咱们现在去哪儿？混乱的能量轨迹，交织的规则脉络，强大的气息分布，以及在城市最深处某个仿佛是一切规则原点，又仿佛是最终囚笼的地方，传来的一丝若有若无的召唤，或者说是红中印记指向的最终目标。去那里？那里给我的感觉最为危险，但也最为核心。两位，请留步，欢迎来到万界城。我是这里的引路人之一，鉴于二位是初次抵达，且身份特殊，按照规则，我需要为你们进行登记，并告知一些基本的注意事项。引路人登记，不必紧张，登记只是例行公事，记录一下你们的基础信息和潜力评估，这对你们在城内的活动有好处。将手放在万界罗盘上即可，它会自动读取。这罗盘给我的感觉很像一朝的探测仪器，但层次更高，更加隐晦和不留痕迹。它似乎在探测能量、灵魂、规则亲和度等一切信息。如果把手放上去，我的左眼秘密、组装技能，甚至可能与红中的联系，都可能暴露。只能赌一把了，赌左眼的层次能够干扰甚至欺骗这个罗盘。姓名白鸽，来源低维物质界，潜力评估 S+，建议重点观察，具备成为种子的资格。种子 S+，很久没见到这么高的评价了，恭喜你！
白哥，你获得了在万界城自由活动的资格，并且有机会接触到这座城市真正的核心。好了，登记完成，这是你们的身份符印，凭此可以在城内大部分区域活动，也能接取一些基础任务，获取资源。最后给你们一个忠告，万界城并非乐土，这里机遇与危险并存，不要轻易相信任何人，也不要轻易踏入规则禁区，尤其是城市最中心的原点之间，那里不是现在的你们能够窥探的。原点之间，那里就是一切的答案所在吗？红中，你就在那里等着我吗？白鸽，赵青山，是又怎么样？奉执法殿之命，你们涉嫌违反万界城安全条例，在激变集市引发大规模骚乱，并窃取贵重物品。现在等我们走一趟。欲加之罪，何患无辞？这显然是管理群或者那个脑膜拍卖师动用的手段，不想让我们顺利前往城市中心。证据？执法殿的话就是证据，拿下。哟，黑狗队的又在欺负新人了。彩衣，执法殿办事儿，闲杂人等滚开！哎呀，吓死我了！不过嘛，这两位小朋友我看着挺顺眼的，你们这么欺负人，我有点看不过去啊。彩衣，你敢干扰执法？我只是觉得这里该有个池塘，养点青蛙什么的，怎么不行吗？还不快走，等着看青蛙跳舞吗？走。黑狗队长，别瞪了，再瞪眼珠子要掉出来了，拜拜了您嘞！这个神秘的彩衣是谁？为何要帮我们？我们来到了万界城的最中心。这就是一切的幕后黑手之一，管理群的最高层。你来了，比我想象的快一些。我留给你的小礼物，看来你用的还不错。你到底想做什么？做什么？我只是在观察、等待，以及做一个实验。你看，这万界原点美丽吗？它是无数世界规则的集合，是秩序的极致，也是混乱的温床。我们管理群维护着它的基本运转，筛选着有价值的棋子，偶尔也会投入一些变数，观察它会激起怎样的涟漪。而你，白鸽，你就是我投入的最有趣的变数之一。一只来自低维世界的虫子，却意外承载了他的一只眼睛，并且在秩序与混乱的夹缝中顽强地走到了这里。是只独影原来的主人，那个撕裂秩序之网的模糊身影。现在实验到了最后一步，让我看看你这枚棋子能否跳出棋盘，或者被这原点的洪流彻底碾碎。干！我跟你拼了！硬抗只有死路一条，既然无法抵抗，那就融入它，掌控它。老白，组装终极演化，我将混乱之力引导至外围，形成屏障；我将秩序之力纳入核心，稳固结构；我将生命之力注入己身，重塑形体；我将毁灭之力化为锋芒，开辟道路。竟然真的在融合原点，以凡物之躯承载万界规则，这怎么可能？就算是他的眼睛，也不该。看来实验出现了最大的变数，你不再是棋子，白鸽。现在我有资格和你对话了吗，红中？当然，欢迎来到真正的棋局，白鸽。很好，你证明了你的价值，也证明了他的眼光。这只混乱之眼在你身上似乎找到了比在他身上更合适的道路。这是谁？管理群又是什么？这一切的目的到底是什么？他是上一个纪元的叛逆，最初的混乱之主，试图以纯粹的混乱撕裂这张覆盖无数世界的秩序之网，也就是我们管理群维护的万界系统。他失败了，身躯崩解，规则碎片散落。你所承载的眼睛便是其中之一。管理群并非你想象的那种邪恶组织，我们更像是系统的维护者，规则的平衡者。我们搭建了列车和站点体系，筛选有潜力的生命。一方面是为了维持系统运转需要能量，另一方面
也是为了寻找能够真正理解、掌控甚至超越规则的存在，应对未来可能出现的更大的危机。这原点是系统的核心，也是力量的源泉，但同样，它也是一个囚笼，一个封印，封印着一些连我们都感到棘手的东西。我们需要新的、强大的力量来加固它，或者找到彻底解决的方法。所以，我通过了你们的测试，远超预期。你不仅融合了原点的力量，更找到了秩序与混乱的全新平衡点。你现在已经是与我们同等的存在，甚至潜力更大。现在选择权在你手中，白鸽，是加入我们，成为新的管理员，共同维护着脆弱的平衡，探寻最终的真相与出路，还是凭借你现在的力量，带着你的同伴离开，回到你们原本的世界，或者去任何你想去的地方，逍遥自在。当然，你也可以选择与我们为敌。回去，那个普通的，或许早已将我们遗忘的世界，经历了这一切，我们还回得去吗？逍遥自在，以他现在的力量，确实可以，但这力量背后是无数葬身战典世界的亡魂，以及这悬于头顶的未知的更大危机。他真的能心安理得地置身事外吗？与管理群为敌，那意味着战争，无尽的战争，波及无数世界。我不加入，也不离开，更不与你们为敌。我将行走于所有战典世界，以我的方式整顿这里的秩序与混乱。我会救下那些本不该死去的棋子，给他们真正的选择机会。我会找出原点深处封印的东西，以及那所谓的更大危机。而我做这一切不需要你们的许可，也不需要你们的规则，因为从此刻起，我即是规则。我即是规则，呵呵，有意思。看来这个死气沉沉的系统，终于要迎来真正的变革之风了。